们看这一题，他要你算这个，我们一看哦，把它乘进去，这一个哈、哦、跟这一样，消掉了，所以变成多少呢？八七二乘以六，我就六乘以八七二，这等于多少？六二十二积六七四二四三积四，六八四八五二，所以应该是五二呢三二，答案应该要选 A。